请你吃？啊，你一个年轻人有手有脚的，我给你分析分布的，为什么要请你吃？就是你请我吃这顿饭，我下午给你一个惊喜。惊喜嘛就算了啊，如果说你有困难，嗯，我可以请你，没问题。不是，是这样子的，老板，我是一个钓鱼的博主，然后我下午去钓鱼，我把我钓的鱼过来给你换，你看可以吗？钓鱼？啊，对。你能钓多大的鱼？我钓多大的鱼，这个说不好，就运气好了嘛，可能有非常大的，然后钓的还挺多。这个大鱼能钓到吗？啊，这个我知道的，这个是一个上海的钓友，他买了那个新车，他没买鱼虾，然后他就把它挂后备箱了。这个钓鱼佬的快乐嘛，就是钓到大鱼就想炫耀，对吧？要是能钓一个这么大的鱼炫耀一下也是不错的。你能钓到这么大的吗？我跟你说，老板，就这个鱼对我来说手拿把掐。你要是不相信，我下午就去给你钓，我保证今天晚上都给你吃上。好啊，那我等着你给我送大鱼。那谢谢老板啊，我下午晚点会过来啊。不够吃钓我，给你加钱。谢谢老板。哎，凤姐，今天钓鱼开我的车啊，装备我已经给你放后备箱了。啊，这你的车啊？对啊，我前两天刚提的别克昂科威 S。哎，你不是说你要买皮卡了吗？哎，我想来想去吧，我又要钓鱼，又要通勤，又要家用，选来选去就它最合适了。而且新车上市还有优惠，一口价只要13.99万，还有各种补贴。不过这车看起来外观挺霸气的，就是不知道这个开起来咋样。你想开你就直接说了吧，来上车。哎呀，哦，这车动力可以啊。哎呦姐，你慢点开，你别小瞧这小钢炮。我跟你说，它这个车实打实的极黄，211匹马力的输出，轻松碾压很多2.0T 的车。你还懂这些？那当然了，我买车的时候销售跟我说过了，咱们钓鱼人要先人一步，车子起步一定要快。还得挨责名啊！这个车我跟你说，过来一路上一点都不甜。那可不是吧？你看现在我开车出来钓鱼，我老婆小孩都要跟着我来的。还真是你啊！哎，老板在喊呢。咋了，老板？我刚才喊了这么响，你没听到啊？不好意思，老板，我车子隔音太好了，我刚刚没听到什么事。哦，我这里不能停车，待会儿那个鱼车要过来了，你赶紧走。那我听前面去可以吗？啊，可以，赶紧走。可以是吧？好，那我往前开一点。哎，老板，我想问一下，你这边有没有那种大的鱼啊？就最好是50-60斤、60-70斤的那种。你这么个小姑娘，上来就问有没有大鱼，你能不能钓起来哦？我能不能钓得起来？我试试就知道嘛。你这个有没有？有，肯定有的呀。那这个钓费怎么收呢？钓费我们400块钱一天。哦，是400一天。啊，400块钱一天。老板，你看这都下午了，你给我便宜点呗，200块钱，你看行吗？你要这样的话，那我们没法做生意了。你要钓的话，你要想钓时间长嘛，你明天早上来。我就钓今天下午，200行吗？那也是的。那400就确定这个里面有大鱼了？哦，有的，有大鱼。我想问一下，这里面有哪些鱼种啊？翘嘴、螺丝青、桂鱼，反正个体都很大的。个体都很大，桂鱼我估计没有50-60斤。那我就钓一下呗。那400块钱就不还价，我钓的鱼都可以带走，你确定了？带走，可以带走。哦，不反悔啊？不反悔。好，行，来，我转钱给你。那400啊？不后悔啊，老板。不后悔，你钓得起来你带走。行，我们今天主要钓那个大翘嘴啊，然后他还说有那种螺丝青我估计肯定很大，所以我今天就拿个一根杆子，我们先钓一下那个翘嘴钓完之后，如果说钓的满意了，我们再磨一下那个大的螺丝青，看给这个老板搞一条回来。哎呀，走。我们今天先主要钓一下翘嘴啊，因为翘嘴个体呢也不小。然后如果说实在钓不到大，我们就搞螺丝青。然后我们今天用的轮子的话，是一个万魁式的2500S的，杆子的话是一个索罗德的742L 的，线组的话0.8号 PE 线加上一个2.5号的碳纤前导啊。钩子的话，我们用的是一个3.5克的小的铅头钩。钓翘嘴我还是喜欢用铅头钩，然后加上一个这个胖蒸鱼小 T 尾啊。来，走。今天这个天气呢，它是稍微有点闷的，然后落水沉个3秒钟，然后我们慢慢的匀收。要慢一点，天气闷，这鱼的活性估计也不是很高的。来了，漂亮！哦，动一口，这个好大，乖，我的乖，好大一条！啥？这是个啥？哟，哦，大翘嘴，嘿嘿，看，吐一气，我就说吧，这边炸水，它肯定有鱼过来了，我跟你讲。这马上到操控期了，哎呀，大哥回来，嘿，哈哈哦，嘿，哎，进去，哎呀，今天我要把这个后给它装满，嘿嘿，看到那个地方炸水了，走 ，OK， 尽量打远一点啊，慢慢来，好 ，OK， 然后我们就慢慢的匀收，杆尖平行调起来都可以啊，你只要控制好这个水深就行。
看见了没有？不要沉太深了。现在这个鱼炸水了，这个证明这个鱼它已经上来了。我们落水就匀收。哦，多了一口，可以，还是慢慢的收。哦，你看炸水，我跟你说，它只要翘嘴这个鱼呢，你只要咬了一口，哎，它没咬中，你不要去立马收回来，你就还是保持那个速度，你就慢慢的收，它可能还会再咬。我就说吧，看到没有？它就是这样子的，就这种鱼，你就不要立马就把它线收回来，你就还是保持原来的那个位置，你就收，它肯定还是会再咬的。哎，哦，漂亮，哎呀，漂亮，呵呵，看是吧？就千多够，就这个速度。今天这个天气阴天，钓翘嘴的好时候，就是有点闷，要进去。OK， 好，再来，这里啊，我那边炸水，哎呀，好，慢慢的匀收。现在稍微起一点点风了，还好钓一点。其实我跟你说，钓翘嘴的话，就是阴天好钓，没有光线，因为翘嘴它这个鱼它是怕光的，知道不？这种阴天的时候就最好钓，它稍微再起一点点微风，哇！今天我跟你说，这口绝了，我跟你说，暴富今天要。抢竿送我的乖乖，吓死我了！天哪，我的妈呀，这啥呀？乖乖，乖乖回来，吓死我了！滋一下出去了，不会是倒档吧？啊？哎呀，有可能是个倒档啊！那给我回来！有可能是个倒档！哎呀，给我回来！回来！哎，漂亮，乖一点好不好？哟，不是倒档，正口，哈哈！距离老板的目标又更进一步，这可以，这条可以。哇，这条快赶上我的腿长了，老板这条行不行？我说，我还以为我挂了个倒档呢，没有想到搞了这么大一条啊！哇，这个太漂亮了啊！距离老板的目标又更进一步，快给我的腿比一比！我这1.83米的大长腿，哈哈哈！可以，快来个照片！来，哎呀，这老板今天绝对值，我跟你讲。哦 ，OK， 我们就扇形的去扣，一个地方收个2竿没有鱼了，哎，我们就换，知道吧？这个翘嘴它本来就是巡游性的，它不可能一直待在一个地方的，所以说我们要不停的要换标点。来了，哎呀，漂亮！这不来了吗？说来他就来，对吧？我说只要他觉得他有，你觉得这个有东西蹭到饵了，我跟你说，你就保持这个匀速，他肯定会再咬的。小样，来给我回来，估计这条不小。看那个拉力，你看我这个杆子都拉弯掉了，漂亮！哇，帅呆了这条，哇，这一条比一条大，太漂亮了。哎，来，这个翘嘴起色可以不？我也要进去。走 ，OK， 来了，咚一口，漂亮，哎，就说吧，你看那种水面上那种小水花，就是那种小饵鱼在，哎呀，来，好重的一口，咣一下，漂亮，哎呀，当，哎呀，好重，可以，漂亮，嘿嘿，今天我感觉这要把老板钓哭，嘿，哇，嘿。可以，这吃的好深啊，感觉。看这个大翘嘴漂亮不？我这个嘴馋了，晚上要老板加工一条。嘿，给我，哎呀，进去。我们现在这个翘嘴已经钓的差不多了，我们现在去大坝那个位置啊，刚刚看到那边，我感觉那边看看能不能搞得到那种大的螺丝青。走。好了，差不多时间到了。不是钓一天吗？一天嘛，早上8点到晚上5点了。5点钟，老板关系这么强，你就说干，这光叹口气你就熄火啊？我要吃饭了呀，家里饭都烧好了，我要下班了。我螺丝青还没钓着呢。你看你的湖里面钓了这么多鱼，还不走了？不，好了，结束了，我这边要走了。谁收竿？人收就收呗，马哥帮我一下。好，来，哦哟，你今天不得了，钓这么多啊！这还这么大。这一条我跟你说，这老板今天晚上保证要请我吃晚饭。哇，这必须的。这可以不？可以。不过我有个大胆的想法。什么想法？要不我们去把这个鱼挂上，展示一下。对啊，展示一下。这不合适吧？我绳子都给你准备好了，来。哎，一条不够，多挂几条。
你看我鱼给你钓回来了。回来啦。啊，这个鱼你看一下，可不可以？哦，不过有点翻了，因为我过去的这个路有点远，这鱼够不够大？这是你钓的还是买的？啊，不是，老板，你咋了这么多呢？你这200块钱，我说实话都不够买我这2条。这个鱼多大呀？这都给我吗？这都给你啊，对的呀，我不是说了吗？你给我200块钱，我肯定把这个鱼给你钓回来，这够不够？值不值？可以的是吧？下次还有这样的机会吗？